那么埃及你看的点你不去讲伊有一点难了。为什么因为它有蛮多的历史故事蛮多的过去。像这个哈基苏神殿呢，它坐落在路克索尼罗河的西岸是埃及最知名的女王神殿。它也是古埃及唯一的女法老所建立的神殿，非常的有名这个女王是埃及18王朝第5个统治者，也是古埃及上界有名的查某的法老，跟中国的像，跟中国武则天的事迹很相像那哈基苏女王神殿就是她自己下令所建的。这一座神殿的外观非常的现代，它优美的设计，周围自然的景物，合而为一的建筑风格呢，和当时建造的建筑师塞纳姆特就名留青史在埃及上面那你说也奇怪以前的建筑师怎么这么厉害，建得出来所以他也被誉为埃及历史上最伟大的建筑师之一。那女王神殿呢，不负盛名，充满了另外一种秀气之美。我们从比较长的阶梯到3层神殿融合在一起走了上来呢，那慢慢的就这样子走上来了这个哈基苏神殿呢。帝王谷其实来路克索最主要的是要进入这个路克索的帝王谷这个帝王谷呢也是什么？所有埋葬历届法老的地方呢，真不得了了。那哈基苏女王神殿呢，是埃及语的是什么这个哈比比亲爱的那帝王谷其实位于路克索的对面尼罗河的西岸在尼罗河西跟东差很多在尼罗河的西岸是很多法老们认为，也很多埃及人认为西方是什么人死掉的地方跟那个亚洲人很像那个西方是什么极乐世界所以呢，加这墓穴呢也都盖在尼罗河的西岸埃及的新王国时期的法老跟贵族呢，几乎都埋葬在这个地方进来帝王谷，基本上是不能够拍照的那在路克索的哈基苏神殿还可以啦那哈基苏女王也是图特摩斯一世第一个葬在帝王谷的法老的女儿，图特摩斯二世的同父异母的妹妹 Gam 太太你看看同父异母的妹妹Gam 太太在以前呢王公贵族的血缘呢，是不能够外流的那图特摩斯三世的后母呢，后来趁着图特摩斯三世年幼的时候当政，而后呢夺位，变成了女法老，自称是太阳神阿蒙的女儿，听起来跟唐朝的武则天非常的相似
后来这个阿基苏去世了，图特摩斯三世也长大了，这很不爽。这一位后母啊，就将所有哈基苏的名字跟雕像呢，把它毁掉。所以呢，卡纳克神殿呢，这有一些旧壁画也是被新壁画盖上去的，也为法老哈基苏的名字就是被图特摩斯三世给毁去的哦。你了解不？哦，这个就是埃及的哦。光在埃及拍上这一张照就值得了。这些人以前到底怎么盖的啊？能够在这种荒芜之地盖出像这样子的埃及神殿，盖出像这样子的埃及文物，墙上的文字，眼前看到的雕刻，所有看到的一切的建筑，你说呢？埃及现不现代，它已经不重要了，重要的在于他们到底是如何完成这番不可思议的东西。难怪埃及被列为是外星人来盖的。看看阶梯就知道神殿很大哦。从阶梯上来哦，爬了一段时间，就在这个寸草不生的地方。你想想看，夏天来，你被面对夏天来的温度高达了45度到50度，所以为什么埃及适合在秋冬两季来到，有它原因的，这样了解啦哦。西元1500多年前的建筑被黄沙掩盖了千年，终于在后人的拨开之下见了云雾，就看得到哈基苏神殿。这个地方也是位于哪边？位于在卢克索帝王谷。帝王谷墓穴当中相当有名的一个墓穴，图坦卡门的陵墓。而图坦卡门葬在帝王谷后来的法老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将墓穴盖在图坦卡门之墓的上面，所以盗墓者只盗光上面那一位法老的墓，不知道底下还有一个陵墓哦。这也让现在的考古学家得以挖掘出相当多完整的陪葬品哦。卢克索就是一个呢，你也很难去做探勘跟拍摄的地方。进入了卢克索，好像进入了地球的另外一个境界哈。整个全部都是山，山上一草不发。哎呦，你看看卖哈，全部都是这种山哈。包括这并行沙漠是有原因的。在卢克索，夏天的气温通常可以高到45度到50度哦。是非常基本的温度哦，而45度到50度之后呢，更重要的是什么呢？更重要的是呢，它这么高的温度啊，却不太会怎样不太会下雨，不太会下雨之外呢，因为是沙漠，所以它的早晚温差很大。到了晚上，常常气温呢跟早上会有10几20度的落差，这就是沙漠的标准地形哦。卢克索的曼农巨像，这个曼农巨像呢，真的是大哈。曼农是阿蒙和泰普三世的希腊名字。曼农巨像高有20公尺，是2座巨大的石英雕像雕刻而成。雕像的法老王端坐，而双手平放在他的膝盖上面，具有上下埃及统一的象征。原本这2座雕像并非如此孤立在这个地方，但是阿摩三世神殿中的一部分，由于当时的回教徒入侵埃及遭到了破坏，如今空留这2座巨像，加上这2尊石像风化严重，面貌全毁。不过几千年来，他就坐在这边，慢慢的守护着。
般把阿蒙神庙当作是卡纳克神庙的全部，但是其实呢，卡纳克并不只有一座神庙。而我们这么讲呢，是因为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卡纳克神殿，在阿蒙神庙之外有一座神庙，供奉着阿蒙神的妻子，另外一座是拉美西斯三世的神庙，两旁满是狮身人面像的神道，一直延伸到对面的神庙。这座阿蒙神庙占地有1500米，那乘以800米哦，1500米乘800米这么大哦。神庙的门口是一道32米高、15米厚的城墙哦，有没有看到这个卡纳克神殿哦？一排狮身公羊头石像在门外保护着。进入大门之后是一个大院，旁边是2座小神庙，还有2排废置的石狮公羊像。石狮公羊像这里最突出的，也就是巨大的原石柱啊。我们常常看到狮身人面像，而前面这一条步道叫做石狮羊面像哦。开罗的狮身人面举世闻名，成了该古埃及文化的标志。但在埃及还有狮身羊面像哦。狮身羊面像最集中的地方，莫过于就在埃及的哪里呀？这个路克索的卡纳克神庙啦哦。就是我们来到这个地方，进入神庙的大门，必须经过这个长长的神道哦。甬道两旁看上去是一些有点勾锥的狮身羊面像，前面建的那一些铺着卧地的雄狮上面全是羊角、羊脸、羊耳朵，这些呢也称为斯芬克斯道，全长300多米，狮身羊面像有90多座哦，在这里面有数百个狮身羊面像哦。法老们常常将狮身人面像呢放到墓穴外，作为什么？作为守护神。古埃及人崇拜狮身人面的象征的智慧跟权力，所以呢，一般的人以法老的形象为基准，如3座金字塔前面的狮身人面像，就是依照古埃及第4王朝的法老哈夫拉的模样精心所雕制出来的哦。那法老希望自己能够拥有狮子的身体，向臣民显示他的威力，并在死后受到保护。那羊面呢？羊面是什么呢？羊面呢是希望自己变成温柔的小绵羊吗？不是。在这里，狮身依然象征的威严、力量跟王权，而羊头代表的是谁？代表的是阿蒙神。埃及的历史上面记载的狮子是百兽之王，象征着什么？象征着统御的能力。那公羊呢，在接受阿蒙神之神力呢，威力无比，两者合在一起，标志着神明的最高权力。意思就是什么？法老的力量跟什么？他的生命力哦，所以他有另外的解释。其实卡纳克神庙其实就是送给阿蒙神的，而阿蒙神本来就是路克索的地方神，地方的啦哈，哇塞，地神还有是分成地方跟中央啊。到了中王国的时期，路克索形成了一个崇拜阿蒙神的中心。埃及的第18王朝，阿蒙神的地位超过其他的众神，成为埃及的第一神子哦。在这期间，人们在卡纳克为了阿蒙神建造了一个气势宏伟的神殿。为什么法老不再坚持在狮子上雕上他们的头像呢？原来阿蒙神作为全国最高的地位确立之后呢，被视为万物的创造者，任何法老都必须依靠阿蒙神的庇护保佑，才能使江山永固，否则永远都保不了。为了讨阿蒙神的欢喜，法老不再将自己的形象雕刻在狮子之上，而以阿蒙神青睐的动物羊来作为一个方式喽。你说1、7、8、 8、9、7。 1887，这个是尼罗河泛滥的时间，这个意思，这个尼罗河泛滥什么时代？这个是200年前。然后我们自己用什么？用它修好了，修理好了，
OK， 这个叫什么？这个叫世界上最大的一个水晶寺。OK， 你们过来看一下。希望这样的讲解，大家可以对埃及更了解。在埃及看到了狮身人面，代表的那个人头是法老自己啊。那代表的狮身呢是什么意思呢？power 的象征啊，力量啊，力量的象征呢，也是古埃及的标志啊。这也就是它特别的地方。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到金字塔前的狮身人面像是哈夫拉的模样哦。那也希望它能够呢。狮身人面代表了智慧跟权力，所以呢，你看狮身人面像的那个法老那个人面啊，头做得很大，而这一个羊面的狮身呢就不一样了，那是为了呢雕刻自己受到阿蒙青睐的动物羊。法老还是做了变通，将他们的形象呢挪了个地方，雕刻在公羊头前的脖子下面，所以在公羊头的脖子前面呢可以看得到什么法老，而狮子的两个前爪之间这样一来呢，他们就得到阿蒙神的庇护。但是相较之下，法老的个头在这个阿蒙神的之下就小很多。为什么？表明他们对阿蒙神的敬畏哦。而当你说到了阿蒙神，什么又是阿蒙神？阿蒙神是上埃及底比斯城的守护神，就是地方神。古埃及中王国时期，以底比斯为中心统一了埃及。阿蒙被称为全埃及的最高神，安内利要盖哈最高的神。阿蒙神被称为埃及的最高神，叫太阳神。法老自称为阿蒙之子，所以呢，我们常常会听到阿蒙在埃及原来是这样子哦。那所以阿蒙神常与埃及另外一位太阳神拉拉东西的拉视为一体哦，那是我们的翻译名称了哦。所以阿蒙神其实是埃及的主要的神祇之一哦。那所以我们常常会听到阿蒙之子阿蒙神与另外一个太阳神拉合为一体，被称为阿蒙拉神。古埃及随着中央集权的加强，特别在18王朝时期，阿蒙拉神被宣布为一切神当中最伟大的神。所以古埃及的神话当中，阿蒙拉每一天乘坐在金船，在天空当中飞行，把自己的光芒洒遍了大地。夜里降到地上的世界，清晨又回到白昼王国。他是上下两个之间的穿梭者、统治者。所以在埃及的法老常常称自己叫做阿蒙之子。这个那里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刚才看过了这个样子，这个是阿蒙神跟小弟弟，还有在这里拉米西斯二世有一个手送给他一个镶金的瓶子，还有在这里有红的瓶子，他拿什么？拿他的臭金子，为什么？因为这个代表他是神的儿子。在埃及的古代的文物当中，也常常可以看到一艘船，金船。当然，它不是孔金做成一艘船，其实它的用意在这边。那阿蒙神庙也就发源于卡纳克村，所以呢，也被称为卡纳克的神庙，也是古埃及最大的神庙，就在这儿啊。古埃及每一次的对外战争的胜利，都被认为是阿蒙神保佑的结果。战争结束了，大批的战利品，包括土地、奴隶、金银、珠宝，都要拿来献给了阿蒙神庙。经过了几百年不断的营造，阿蒙神变成了一个非常庞大的寺庙建筑群，就是我们现在来到的这个地方，占地的18万平方米啊，拥有数不尽的土地财富。阿蒙当时在这边的僧侣呢，也随之具备了与法老相抗衡的力量。听起来好像跟罗马差不多，有没有到后来呢，宗教具有非常强大的力量这就是我觉得很特别的地方所以呢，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一只只巨大的原石柱高都20米左右那你看看从这里面进来呢，有134根的巨大石柱，中间呢最大的一排呢高达22米，一般都是20米、21米。每一只柱子的直径有到3.4米，要多人合抱才能够抱得起来。一几个人到底要怎么起耶？太厉害了，颗圆的柱子
前要盖圆的东西不容易，而如今要把圆又盖得那么高，圆柱上面还要有雕像，你说这是一般是不是好像不是正常人盖得出来的？房间碑等等都在这里面哦。那石柱上还有很多的雕刻哦，一直建造了这一个卡纳克神殿，一直到了拉美西斯二世才完成。你可以想想看，它的工程有多么的浩大哦，有多么的浩大哦。再往内走，还可以看得到我们刚刚看到那2只方尖碑，其中一只较高的叫做女王为阿蒙神而建，高达了29.2米，是埃及最高的一只方尖碑。那在这里呢，往后面最后面走，还可以登到圣湖，还有数百米外。但是呢，很难啊，哇，在埃及要把这些景点走完的太难了哦。我前面在介绍西岸，现在在介绍东岸。西方是法老葬身之地，而东方则是神庙神祇之地。你了解不？它并非单一的神殿卡纳克，而是由好几个神殿组合而成的建筑群。但是我们统称把它叫做卡纳克神殿了哦。那其实它不只是一个神殿而已哦。现在我们在卢克索，现在我们在卡纳克神殿。再来讲一讲卡纳克神庙。它建在中王国时期的第12王朝。中王国是什么时候呢？我们可以把时间推到公元西元前1991年到1783年，够远了吧？够远了吧？西元1991年，西元前哦，你看3-4千年前的人啊，建这个啦，3-4千年前的人建这个哦，今天的规模，仍是新王国时期哈。西元前1500多年，那几位法老。慢慢的把它建起来了，一直到罗马统治初期呢，仍然还在扩建哦。这也就是卢克索神殿，光从这里进去就让你心生畏惧了。哎呦，真的哦，整个都准着来哦，哇，这真不得了哦。这个也是卡纳克神殿。卡纳克神庙是埃及王国及新王国时期首都底比斯的一个部分，太阳神阿蒙神的崇拜中心。古埃及最大的神庙所在地，在开罗以南7000米处的尼罗河东岸。古埃及人相信东岸是太阳升起之地，所以生者所居住的地点就在东岸。另外这边西边呢，景色的较荒凉啊，这嘛是古早埃及人相信。狼，那去世了，他们将会前往的地方，也就是西边，而西岸正是卢克索神殿，建在第18王朝，骁勇善战的法老王阿曼和坦普3世统治的时期呢，是100年后的阿蒙3世。之后他又加建了一个大庭院，到了拉姆西斯第2世的年代哦，神庙呢又再一度的扩建了，建筑了另外一个大庭院。塔门的高度呢大约有24公尺。入门之后呈现在眼前的，赫然是拉姆西斯2世单制的粉红色的花园天碑。
现在呈现在这个地方的，也就是我们现在来到的路克索神殿啊。这个路克索神殿呢，其实还有一个故事哈。拉姆西斯2代的年份呢，神庙扩建到了一个程度，扩建完毕之后呢，当时阿蒙是底比斯最重要的一个神，他跟拉神就是太阳神结合成为全国性的神。穆特是阿蒙的妻子所以呢，象征在这个庆典的18王朝来举办了，总共持续了11天。到了20王朝的拉姆西斯3世，他把当时在这里每一年要举办的庆典延长到27天。庆典结束掉之后呢，法老跟祭司坠入到最后的密室，把神赐予象征法老生命象征的东西呢，证明呢。为了要证明出来呢，所以呢，把神跟象征的能证明路克索过去辉煌的阿蒙呢，把他这个神像啊拉了出来哦，把他拉出来哦。所以呢，今来的呢，古埃及人相信太阳神阿蒙每年要跟他老婆相见2次，所以当时呢会把里面的神像呢拉一座出来哦，这是比较少见的哦。所以路克索神殿的入口呢，神殿。在800年前全部都是埋在地底下哦，后来才被挖掘出来。也可以看得到前面的那一条路哦，正对着路克索神殿的是一条大道，大道的2旁边呢也有这些神像，这就是古埃及通往卡纳克神殿的地方哦。所以呢，卡纳克神殿跟路克索神殿当中呢，祭拜的各是不一样的哦。路克索神殿他所祭拜的呢是门口就是阿蒙神殿哦，那他的3代法老把他修建了路克索神殿，里面是祭奉了当时最高的神呢，就是阿蒙神哦。那呢，他每2年要跟他的老婆呢穆特相见2次哦。穆特是在哪一个神殿呢？穆克呢，其实就在正对的路克索神殿的对岸卡纳克神庙哦。所以这两个人的有一点像哦。那个咱台湾的这个请神出来游街小港出来佚佗小港艺术哦，他每一年也必须把它拉出来哦。那这个庆典呢，在好几年前呢，7000年前以前呢，就拥有了这样子的祭典，所以很明显呢，路克索神殿从神殿外，无法看得到哦，神殿内哦，比起卡纳克神殿呢，有点不太一样哦。所以这也是从进来以后看到拉姆西斯2世的雕像之后，再走进人们。埃及太多的神话故事可以说咯，这真的很特别，而且呢，还可以看得到里面还有清真寺，就盖在神殿的上方。由此可知，路克索当时呢原本是埋在地底下的哦。你看这一条。神道有没有？以前就是从这边拉到对面的另外一个神殿去让这2个神殿阿蒙跟穆特2个可以相见欢的